同学们，大家好。通过上节课的学习，我们知道了计算机内部采用的是二进制。二进制究竟是怎样进行计数的？它有什么特点？如何用二进制对信息进行编码呢？带着这些问题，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学习吧。第二课，进位计数制。本节课我们将学习以下内容：什么是进位计数制？进位计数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是什么？计算机内部采用二进制，那么如何使用二进制对信息进行编码呢？下面我们先来学习第一部分的内容，什么是进位计数制。开学第一天，老师让小达负责分发笔记本，每人十本。我们来听听小达是怎么计数的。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小达，你采用的是什么样的计数方法？我用的是十进制的计数方法。十进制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进位计数制。计数制是指用一组固定的符号和规则来表示数值的方法。进位计数制是指按进位的方法进行计数。小达，十进制的进位规则是什么？逢十进一。那么十进制是如何按照逢十进一的规则进行计数的呢？计数的过程就是加一的过程。这是一个模拟十进制加法器，我们用它来演示十进制计数的过程。它有两根杆子，代表两个数位。数位是指数码在一个数中的位置，数码是指数位上可以使用的数字。现在我们要把小球一个个加到杆子上，请同学们注意观察数码的变化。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如果再加一个小球，右起第一位上已经放不下这个小球了。按进位计数制的规则，要向高位进移。十进制的数值是十。小达，你发现十进制有哪些数码？零到九，一共有十个数码，十进制的基数就是十。我们来看这样一个十进制数，三、六、三、四，这个十进制数在个位、十位、百位上的数码，个位、十位、百位是这个十进制数的数位。小达，请你来读一读这个数。363。尽管个位和百位上的数码都是三，但是它们所代表的数值是不同的。那么个位上的三、十位上的六、百位上的三代表的数值分别是多少呢？个位上的三代表的数值是三，十位上的六代表的数值是六十，百位上的三代表的数值是三百。小达说的是对的，我们把三表示成三乘十的零次方，把60表示成6乘10的一次方，把300表示成3乘10的二次方。10的零次方、10的一次方、10的二次方就是十进制数在个位、十位、百位上的位权。位权是和进位规则有关的。请小达总结一下，十进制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多少？十的 i 减一次方。小达，你的总结是正确的。我们一起梳理一下十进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它的进位规则是逢十进一，数码是零到九，基数是十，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十的 i 减一次方。十进制的表示方法是用下标十或字母后缀 d， d 可以省略。生活中我们常用的是十进制，然而计算机内部采用的是二进制。同学们还记得小达两个字在计算机内部的存储形式吗？大家都看到了，这一串二进制数中只包含数码0和1，二进制的基数是2，一共有两个数码。小雅，二进制的进位规则是什么呢？逢二进一。
那么二进制是如何按照逢二进一的规则进行计数的呢？这是一个模拟二进制加法器，我们用它来演示二进制计数的过程。它有三个数位，请同学们注意观察数位上数码的变化。我们先加入一个小球，二进制数值为一，再加入一个小球，这时在右起第一位上就放不下这个小球了。按进位计数制的规则，要向高位进移。二进制数值是10，请同学们注意二进制的读法，读成10，不能读成10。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计算过程：1+1，逢二进一，低位变零，向高位进一，结果是10。再加入一个小球，二进制数值是11。再加入一个小球，这时在右起第一位上又放不下这个小球了，要向高位进移。右起第二位上也放不下这个小球了，再向高位进移。二进制数值为100。我们再来看一下具体的计算过程。1+1，逢二进一，变零，向高位进移。右起第二位。1+1，逢二进一，变零，再向高位进一，结果是100。小雅，你能继续往下计数吗？100+1=101，101+1=110，110+1=111。小雅，你的计数是正确的。这是一个二进制加法器装置，在这个加法器中有一些开关，可以导向左侧。也可以导向右侧。我们用弹珠是否存在表示数值是0还是1。如果有弹珠，表示的数值是1；没有弹珠，表示的数值是0。现在我们加入一个弹珠，数值是1。再加一个弹珠，数值是10。再加一个，数值是11。再加一个，数值是100。二进制每个数位上的位权是多少呢？小雅，你来说一说。右起第一位的位权是2的0次方。二进制的进位规则是逢二进一，右起第一位上的数字满二以后向高位进一，进到的这个一相当于二，因此右起第二位上的位权是2的1次方。同样，右起第二位上满二以后向高位进一，进到的这个一相当于2个2，因此右起第三位的位权是2的2次方。请你来总结一下，二进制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多少？2的i-1次方。小雅，你的总结是正确的。我们梳理一下二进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二进制的进位规则是逢二进一，数码是0和1，奇数是2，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2的i-1次方。二进制的表示方法用下标2或者字母后缀 b。下面我们一起来完成两个练习。请小达来说一下练习一的答案。右起第一位1+1，逢二进一，右起第二位0+1=1，右起第三位1+1，逢二进一，右起第四位0+1=1，结果是1010。小达的运算结果是正确的。请小雅来说一下练习二的答案。二进制右起第i 位的位权是2的i-1次方，左起第二个一，右起是第四位，位权是2的3次方，选项 C 是正确的。小雅同学的答案也是正确的。接下来老师要读一串二进制数，请同学们准备好纸和笔，开始记录。110110011011011011。同学们都记好了吗？老师，这串数字太长了，我来不及记录。的确，
二进制数很冗长，因此为了简化，常常用16进制来表示。同学们能不能根据十进制和二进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推导出16进制的进位规则、数码和奇数呢？请小达来说一说。16进制的进位规则是逢16进一，数码是0到15，一共有16个数码，奇数是16。小达，我觉得数码0到9没问题，10到15不对，10到15用了两个数位。小雅同学的分析是正确的，从16进制的数码从10开始，分别用字母 A、B、C、D、E、F 表示，这样在一个数位上就只有一个数字或符号。这是一个模拟16进制加法器，我们用它来演示16进制计数的过程。它有两个数位，现在我们要往杆子上加小球，请同学们注意观察两个数位上数码的变化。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用数码 A 表示，十一用数码 B 表示，十二用数码 C 表示，十三用数码 D 表示，十四用数码 E 表示，十五用数码 F 表示。如果再加入一个小球，这时在右起第一位就放不下这个小球了。按照进位计数制的进位规则，要向高位进一，16进制的数值是10。我们来看一下运算过程。F 加1逢16进一，结果为10。16进制每个数位上的位权是多少呢？右起第一位的位权是16的零次方，16进制的进位规则是逢16进一，满16后向高位进一，进到的一相当于16，因此右起第二位的位权是16的一次方，满16后再向高位进一，进到的一相当于16个16，因此右起第三位的位权是16的二次方。请你总结一下，16进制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多少？16的 i 减一次方。小达，你的总结是正确的。我们梳理一下16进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进位规则是逢16进一，数码是0到9，后面是 A、B、C、D、E、F。奇数是16，整数部分右起第 i 位的位权是16的 i 减一次方。16进制的表示方法是用下标16或者字母后缀 h。下面我们再来完成两个练习，先看第一题。小达，你的答案是什么？选项 A 是正确的，十进制数的后缀是字母 D， 二进制数的后缀为字母 B， 16进制数的后缀是字母 H。 选项 B 错误，16进制数共有16个数码。选项 C 错误，16进制数 A 代表 10，B 代表 11，C 代表12。选项 D 错误，十进制、二进制、16进制表示的数值的范围是一样大的，只是用不同的方式表示。小达的答案是正确的。再来看第二题。小雅，你是怎么比较它们的大小关系的？虽然右起第二位上的数码都是一，但是它们代表的数值是不同的。10B 是一个二进制数，右起第二位的位权是2的一次方。10D 是十进制，右起第二位的位权是10的一次方。10H 是一个16进制数，右起第二位的位权是16的一次方，所以10H 大于 10D 大于 10B。 小雅是根据位权来判断它们的大小关系的，她的答案是正确的。我们来观察一下这张表格中10的位置，按照它们各自的进位规则，16进制10最大，
十进制一零在中间，二进制一零最小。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前面学习的内容。十进制、二进制、十六进制有不同的进位规则，位权是由进位规则决定的。每个数位上的数码所代表的数值是由数码和位权两个因素决定的，同一个数码在不同的数位上代表的值也不同。比如十进制百位上的三和个位上的三代表的数值就不一样。学习二进制的特点后，我们如何用二进制对信息进行编码呢？我们再来听一个小达的故事。小雅要交信息科技学科的作业本，但是她不知道课代表是谁，于是她就问小达：小达，你知道信息科技课代表是谁吗？这串二进制数字是课代表姓名拼音的编码，编码规则是按26个大写字母从小到大排列。那么课代表究竟是谁呢？小达和小雅是怎样对这26个大写字母进行编码的呢？我们听听他们俩的讨论。小雅，我们先从一个字母的编码开始吧。如果只有字母 A， 怎么对它进行编码？用意表示。按照我们平时的习惯，都是从一开始的，但是只要我们能约定好规则，可以从零开始。如果用零表示字母 A， 字母 B 的编码是什么？用一表示字母 B。 这样用一位二进制可以对两个字母进行编码，如果有三个字母 ABC 怎么办？一位二进制数字不够了，需要两位二进制数字，可以用零零表示字母 A， 零一表示字母 B， 一零表示字母 C。 两位二进制还有一一可以表示字母 D， 这样两位二进制可以对四个字母进行编码。如果有五个字母又该怎么办？两位二进制又不够了，需要用三位二进制，可以是零零零、零零一、零一零、零一一、一零零。接下来是一零一、一一零、一一一，三位二进制可以对八个字母进行编码。小雅，你有没有发现二进制位数和表示的编码数之间的关系呢？一位二进制可以表示的编码数是二，即二的一次方；两位二进制可以表示编码数是四，即二的二次方；三位二进制可以表示的编码数是八，即二的三次方。这张表格中列出了二进制位数和表示的编码数之间的对应关系。小雅，你能把这张表格填写完整吗？四位二进制能表示二的四次方十六个编码，五位二进制可以表示二的五次方三十二个编码，六位二进制可以表示二的六次方六十四个编码，七位二进制可以表示二的七次方一百二十八个编码，八位二进制可以表示二的八次方二百五十六个编码。小雅的回答是正确的。在用二进制对信息进行编码时，需要考虑二进制位数和表示的编码数之间的对应关系。小雅，现在你能知道我是怎样对这26个大写字母编码了吗？26个大写字母，至少需要五位二进制来编码，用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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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零表示字母 A， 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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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表示字母 B， 零、零、零、一、零表示字母 C， 依次往后进行编码。根据你的二进制数，一零一一一是字母 X， 零一零零零是字母 I， 零零零零零是字母 A， 零一一一零是字母 O， 零零零一一是字母 D， 零零零零零是字母 A。课代表姓名的拼音是 XIAOTA。 小达，原来信息科技课代表是你啊。是的，就是我。听了小达和小雅的讨论，同学们都会用二进制对信息进行编码了吗？如果会了，老师要提一个问题，如果再增加26个小写字母，该怎样设计编码表呢？同学们可以在课后进行交流和讨论。老师要说明一点，
这张编码表只是小达和小雅对英文字符的编码方案，它和国际标准是不同的。那么国际标准编码表是怎样的呢？同学们会在第二单元学习这个内容。今天这节课我们学习了三种进位计数值，十进制、二进制和十六进制的计数方式和特点。其中十进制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习惯使用的进位计数值，二进制是计算机内部使用的进位计数值，十六进制是为了解决二进制表示信息冗长的问题而使用的进位计数值。至于如何简化，我们会在下节课学习。我们还尝试使用了二进制对信息进行了编码。在对信息进行编码时，首先要确定使用的二进制位数，它是由编码数决定的。为了帮助同学们巩固今天所学的知识，老师给大家布置了思考与讨论，请同学们认真思考并回答，也可以找同学一起讨论。通过今天的学习，同学们是否对二进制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呢？下节课我们将学习数字转换。今天这节课学习的内容是下节课的基础，希望同学们能在课后及时梳理。今天的课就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